跑到120都感觉就有点晃荡了，是吧？对，可不呗，就特别飘。承德的车，呀，又偷过来一个车。先登记这个吧。当年的英菲尼迪。对，你就说它再是日系，这 C 级车它跑140，它不也能控制？啥就是噪音会很大。这个后桥，也有声，尤其是开空调的时候。之前我老查网上，我这个正驾驶的车轮子后程应该是坏了，因为之前它是嗡嗡嗡，这个声太大了。我换完以后，这个没有声了，但是因为它声大，它覆盖了好多的声音。对，我明白。好了之后，别的我感觉也都是。问题不太大，但是很琐碎，就是很难查。我有一个认识的，他修车的，他整不了这个，知道吧？人家不敢碰。其实主要还是底盘的问题，底盘感觉到第一有共振，第二隔音也不太好，第三就有点松散的感觉，就散的感觉，没有什么相关的重要的故障码，发动机、变速箱、底盘都没问题。咱试一下去。好呀，走。我们朋友都说，因为我是卖车的，我那朋友说你别捣鼓了，他一个二手车。我说但是他不舒服，我就心里就不得劲儿。追求完美的人啊，对我也是比较有执念，反正是。然后我看你也是，你知道吗？我太是了。还有个东西就是日系车底盘本身会要比德系车会稍微偏软一些，这个咱要知道啊。所以咱们在调整的时候，咱不能去按照，比如你按照德系车、大众啊系列啊，这个底盘的这个过滤感是它不一样的啊，因为它毕竟减震软一些。对，所以你在花钱时不能因为这个不了解这个事儿，然后硬整，那得整回钱，最后发现还没解决问题，是吧？明白。因为我本人就是卖美系车的，我是卖凯迪的，然后就是它的隔音减震的效果肯定跟美系还不一样。一开始买的时候，它报车况原版原漆，但是我也是就怕这个车有内伤。刹车点刹车轻微的晃，按完了吗？是，它会自己动，是吧？这是盘它不平，盘上有沟槽，然后片往盘上压的时候，它就这样的状态。这边一般都是光盘，所以这个会引起你在刹车过程中也会有，就因为下边已经轮胎在来回撇了，你就感觉下边踩刹车的时候就感觉底盘不稳，跑到120都感觉就有点晃荡了，是吧？对，可不呗，就特别飘。我感觉他再怎么说，他也是个 C 级车，还不应该呀。要是 Q50这样我都能接受，我操，Q70要这样我真是接受不了。干到4000转，干到80，看到是吧？可不呗。而且油耗还挺高，它一直都是我接回来是10.4。其实你刚才你说的是没好意思跟你说，你现在说踩油门感觉是和那个增压不够动一样，是吧？其实你看一会儿你看我干手踩，你会感觉跟干吼一样，排气管的堵，你听一下啊，是不是？这已经开始，这你说的是发动机声音大是吧？这倒不是啥事，不用专门去修这个，那积碳清了就没事了。这车优点就是发动机变速箱可稳定了。对，我也是听说 M274那真是抗造啊，是吧？对，相当稳定。你就是跑起来共振嘛？对，动平衡和刹车盘的问题，这动平衡的问题，轮胎动平衡不行，跑快了，它整个已经血的共振了已经。跑偏上吗？左偏上吗？又跑偏。还有就是跑快了，车左右轮胎左右晃和抖得太厉害了，就变成共振了。然后底盘过电路没有明显的异响，提速发闷噪音大。然后你看单子，待会儿我就使用底盘刀给查就行了。现在目前4个轮，其他地方是跑起来啊，听着是没有那个大的那个轴承响声，肯定没有的。咱们也看了，对不对？没有什么轴承那个咯，没有这个声音啊，只是后桥你说的可能会有一点点，剩下底盘能听见。车里声音其实也很小，因为风噪、胎噪一有全盖住它了。但是我会相当于是体检一样，我给体检给你做详细一些，然后咱再说怎么弄，行吧？整体基调就是这个车的确没啥大问题。所以说我们修车之前的所谓的大检查很重要的啊，这个检查不仅仅是静态检查，很多人去地方修车是升底盘看一眼不管用的，一定要去试车的。你看刚才我不试车说的共振你不知道，我现在试完车共振实际就是轮胎的撇，你看你就在车上了，完了按摩椅了蹦起来是大问题吗？不是，简单的不行。所以修车重点在哪？一定是你花大量时间诊断。我转这一圈40分钟没了。